这2个机都是我另外几个号在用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怎么判断手机那个掉电，就是在这里怎么看啊？你看，其实下面这里就是时间啊，这个就是这条线9点的时候我用了大概是这里是中间是30分钟，这里中间就等于15分钟嘛，就等于7.5分钟，9点的时候用了7.5分钟，然后再对应上去9点的时候用了7.5分钟，看它的掉电的曲线，你就可以判断这个手机就这个电池存不存在掉电异常。所以当你觉得你的手机耗电过快掉电异常的时候，你不妨看一下这里啊，你看一下这个，这是客户发过来的，他说他的电池很不耐用，他7月11号买回去以后就一直不耐用，然后我叫他发这个截图过来看，他除了睡觉都在玩手机，OK， 用的很猛出现这个是正常的，新系统都会这样显示，只要你有点热。所以说根据刚刚我给大家说的那些教程，其实大家可以自我判断你的手机掉电是否属于一个正常的范围。